行行行，一起寻宝藏。对对对对，额度大一点，没有。Okay, 后面我帮忙大了一点，可以再听一下。啊，不是我耳机里面的，我是说外场。哦、啊，那你就需要 Q 吗？就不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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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来，我们准备好，我们等干冰铺满就开始。把你捧在手上，虔诚的分享，剩下一段烛光，将尽了点亮，不求让机会长，只求爱一场。爱到最后受了伤，哭得好绝望。我用尽一生一世来将你供养，只期盼你停住流转的目光。赐予我无限爱与被爱的力量，让我能安心在菩提下静静的观想。啊哈，我们这边真的就录完了，那在这儿录呗，到今年都不用再录了，真的。今年是九个月。我俩在一起就是不停的讲话，两个人都害怕话掉地下。我俩太内耗了。你知道早上开会那天我有多难受吗？满地下都是掉下来的话筒。看我们俩说悄悄话吗？是不是？是不是？你们忙你们自己的事，别围着我。我俩自己在这说悄悄。来悄悄。不求当机会长，只求爱一生啊！我用尽一生一世来将你供养。唱兴奋了，拍什么麦？给我剪了。好，给头他这样笑。对，可以。Of all the daydreams that I buried underneath, now find me a way to divide. All the noise on the other side will change where we live in the fall. Soon it will feel like nothing at all.我叫王思龙，今天是我上班的第二天，从今天开始我要开启我的商业帝国，未来等着我去闯。用尽一生一世来将你供养，陪伴你停住流转的目光。那错了。哎，胡克不安得了，这
完了，不仅拍到了，但是因为，哈哈哈哈哈，握手握手，哈哈哈哈哈哈，咋太内耗了？我那个蛋，哈哈哈哈哈，要是我是土蛋。现场倒数五四三二一走。把你捧在手上，真诚的分享，剪下一段烛光，将青春点亮，不求两情回肠，只求爱一场，爱到最后受了伤，哭得好绝望。大家好，我是双叔。今天是2023年的12月6号。跟一开始很鸡血的我相比，今天我已经是说有一些倦怠了。我对于我的商业帝国的前景越来越模糊。但是今天还是小小努力一下吧。昨天没有太睡好，希望今天在台上不要唱差。你让我快点唱着唱着，我用一生一直来教你公鸟几只的两个字，习惯性的互动都是教你公鸟，哒哒哒哒啊啊啊，用尽一生一世来教你公鸟。对对对对对对对哎，下班打卡。今天是我当，今天是我在职场的第八天，第二次上班，很累，还是用我最爱的那首歌吧。你家碧海一流浪在外面，没有那好衣裳，也没有多少钱，拜拜。